害怕呢？我不知道哎，我觉得我好像是我总是一个喜欢给自己很大压力的人，是因为你对自己要求很高吗？可能是吧，因为我觉得我可以做得更好，或者是我知道那个东西它还可以有更好的样子，但可能现阶段的我暂时还没有做成那个样子，所以我就会觉得不够好，感觉有点点自己 PUA 自己。这个春节，周深的舞台一个接着一个，精彩的节目一个接着一个，每一个精彩瞬间都值得珍藏。2023年的春晚，周深以一首《花开忘忧》震撼全场。春晚只有三个男歌手有属于自己的独唱空间，周深就成了那个排在最为黄金时间段的台柱子。好山好水好地方，条条大路都宽敞，2023年百花迎春晚会上，周深和阎维文合唱《我的祖国》，歌唱祖国，共同祝福祖国的繁荣昌盛和美好未来。歌声洪亮有力，周深的清亮通透和阎维文的高亢激昂，和谐动听，唱响新春的舞台。总会绕啊绕，绕啊绕，绕几千里路也望向归。回朝前夕之路，参与着无数，待到烟火照夜半时准备庆祝。曾经豪情万丈，归来却空空的行囊。我故乡的风，那故乡的云，为我抚平创伤。湖南卫视全球华人春晚，周深在舞台上深情演唱《望》和《故乡的云》，情到深处，他眼含泪光，粉丝泪汪汪。周深竟然把经典金曲《故乡的云》唱得这么好听，真的太戳心了。东方卫视春晚舞台上，周深带来人间星河舞台，他带着烟火的温暖和时代的浪漫向我们走来。他一开嗓就将人带入浩瀚星河中，在他的歌声中去回顾那段峥嵘岁月带来的感动。不得不说，周深的共情力太强了，他的舞台和歌声太感人了。你永远可以相信周深的舞台和唱功，他凭实力优秀。周深春晚很忙，周深粉丝跟着周深很忙，粉丝紧赶慢赶，频繁转场，忙得手忙脚乱，生怕错过了任何一个舞台，生怕漏过了任何一段精彩的好时光。2023年才过去22天，周深已在《人世》《永恒孤独》《故乡的云》三首大歌中唱回本嗓了，这意味着什么呢？果然，周深没有让观众失望，他的歌声充满真情，声音干净又空灵，迅速得到了广大观众的一致好评，并且送上了热搜。早在2023年伊始，各大卫视跨年晚会刚结束，周深就冲上了各大平台的热搜。从央视到地方卫视，再到网络平台，一夜之间，周深在四个不同的平台和空间
演唱了九首歌曲，和全国的观众跨年。九首歌曲，首首震撼人心。有网友笑称他是天选打工人，跨个年还能使用分身术打工。从天籁之音到抚慰之音，再到大气磅礴的时代之音，顶流歌手，这是第一次来自央视的肯定。他从未停止求知，从未放弃努力，未依靠资本随波逐流，他必定会做最好的自己，作为这个时代的一道光，越走越远，越飞越高。你们的心永远都有归处。